有网友在微博上晒出一组路人图，并喊话周杰伦，他真的好像胖时的你。照片中的路人完美撞脸周杰伦，俨然是一个胖版小公举。网友纷纷震惊地表示，难道他真的不是吗？未免也太像了，前减肥可以冒充粉丝了。如果这图是真的，那可太像了。照片中这名男子穿着衬衫，发现被拍照以后盯着镜头，真的和周杰伦长得很像，特别是眼神十分到位。我试过完美放弃，的确很踏实，醒来了梦散了，你我都走散了，情歌的曲何必押韵，就算我是